Hello， 家人们好，油窝骨。先瞅啃那个干净，一天天的老香了。这大哥做硬的花汗的，来，辣酱再来点啊！再来点没了。家人们，这辣酱你们谁吃过？应该都吃过啊。孙巧巧的啊，孙巧巧，听着，来活动了，厂庆啊！平常这个鲜辣酱一罐卖到10.09元，11.9元啊。今天你拍下。19.9元，来一罐、两罐、三罐，19.9元，怕你们发三罐啊，每罐是245克，再送你们两袋试吃装，啊，这活动嘎给力，只要拍过这个鲜辣酱的，都知道多少钱啊，今天就下单啊，嘎给力啊，这辣酱太卷了，现在对，都是用鲜辣椒给你们做的，这味儿嘎嘎的啊，我们吃了4年了，真好吃，拍过家人们啊，链接在左下方的啊，它这个是有单数的。拍完了，你们要是拍不了了，链接没有了，活动啊就截止了，家人们啊，说你们家人们偏要行偏要手速啊，吃过的想回购的抓紧多囤几单啊，因为这辣椒能放12个月呢，嗯，它是鲜辣椒做的酱，而且这个辣椒酱你回家泡面条泡米饭就个肉吃都嘎嘎好吃啊，对对，